嘉义市是阿里山的入口门户，嘛是阿里山双拿铁路的起点，享有木道的美名。为着要来推广木文化的价值，嘉义市长吴敏惠和新北市市长侯友宜，伫咧13号前往嘉义古感觉宿舍群来体验着木业的手作。侯友宜学了吴敏惠对着木业的重视和人才的培养，经济台中央会当支持嘉义市的轻轨建设，让嘉义市有更加好的发展前景。嘉义出身的新北市市长侯友宜，伫咧13号带领团队，回来到故乡嘉义，和嘉义市长吴敏惠阁有市府团队交流，做伙参观着市立美术馆和实验牧场，亲身体验木造工艺。嘉义市长吴敏惠表示，这届和新北市长侯友宜市府团队的交流，让嘉义市有真大的收获，唔但深化互相之间的合作，嘛得到宝贵的意见和鼓励。今天一整天，然后两个我想师傅跟真的学习很多，我就也交流很多的意见，然后在这里呢，我觉得更好，尤其让我们最基础我们的师傅团队大家彼此有更好的、更进一步的交流，这是最难得的。而且我想谢谢侯市长，也不断的给我们一些宝贵意见，那更重要，给我们更多的加油跟肯定，我觉得对我们来讲是很大的鼓励。那不过很重要，侯市长走到这里，每个地方他真的是投入感情，因为嘉义人在行的时阵特别无赶快，所以我听到没有？哎呀，这个地方啊，包括闻到木头的味道，看到我们老旧的建筑，他都有特别不一样的感受。所以我想，这是一个很有意义的，那也都是让历史写下来，让我们一起合作，这就是人民所最期待的。那再一次谢谢侯市长跟新北市府的团队，我觉得很开心，谢谢，很感动。新北市长侯友宜表示，嘉义市有依旧学时代记忆，对着嘉义市有真深厚的感情。嘉义市立美术馆是由旧的分酒工艺局改革，保留历史的记忆。古感觉宿舍群伫咧修复了后，这是成为木业传承的新场域，予伊印象真深。呼吁中央爱支持嘉义轻轨的推动，进一步加速城市新旧交替的发展。嘉义市就是一个画都，他把画都的意象在美学的部分里面，在美术馆充分的展现。那一路走过来，我看到沿着台铁、林铁的道路上，我们市长非常有他的创新的想法，把旧的6000栋的建筑物把它留下来，把它改造成新的、青年的、创意的，也让这些建筑让充满着经济的新活力。所以，一个铁道就是一个新的经济线。对未来，希望中央加把劲，如果有新旧交替，引进更好的嘉义的轻轨。我相信，在新旧交易的速度上，更会让人家也更不一样的。所以这有赖中央要给嘉义市多多支持。除了这个台铁呢，我今天特别到旧监义，这是全台湾我是感觉到保存最完整，而且我体认最完整的一个旧监义。既然能够改造成一个新的牧场，怀念从阿里山。整个森林里面的美、木头的香，以及它对这个社会经济的贡献，真的让我们从旧的当中去展现新的一个木造场所。旧监义还有很多历史底蕴，我们木都3.0，我们未来的这个美瑞市长还会不断的让这个领域不断的发扬光大，我非常的感动，让我学习非常的多，城市的美。城市的未来，美瑞市长做到了，谢谢。嘉义市实验牧场伫咧2021年正式启用，成为嘉义市第一处具有实验性质的木工厂。运用2座4连栋日本宿舍重组设计，形塑南北2栋非常具有特色的木构实作园区。2022年，首度来参与第10届台湾景观大奖，因系社区营造电风创新类杰出奖。
后续嘛得到建筑原野奖和国家卓越建设奖，在2023年更是享誉国际。另刷到2023年第16届室内设计大奖评审团最高荣耀特别奖，德国 IF 设计奖公共建筑对奖项的肯定，同时在2024年嘛入选韩国设计奖。再度拍响家己市木刀的知名度。最新新闻由丁顺、王俊山家己市采访报道。在家吃喝玩乐，探索世界，您准备好了吗？旺 TV YouTube 频道带您网络漫游，深入嘉义，最在地的美食，最及时的新闻，最感动人心的故事，只要滑动手指，全部完整呈现。现在订阅还有机会参加我们的抽奖小活动哦！马上拿起手机扫 QR code，一起加入我们吧！